这台海信的3频空调，用户说突然就不制冷了，以前都用的好好的，现在内外机都转，就是一点也不制冷。用户还说了，由于最近饭店的电压老是忽高忽低，是不是因为这个原因把空调给烧掉了？因为饭店周边的商铺共用一根主电缆，现在商铺的用电量越来越大，主电缆已经用了10来年了，有点老化，电流大了以后电压就下来了，所以电压忽高忽低。这台空调的损坏极有可能是电压波动造成的，因为这台空调是个定频的，定频空调外机不带尾压系统，所以电压如果长期低于200伏，压缩机启动特别费劲，启动电流也很大，很容易造成启动电容损坏。大家可以看到这台空调是 R410A 的，是个定频的，外机有个很大的启动电容。而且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空调的冷凝器是3排铜管的。对于410A 的冷媒的空调来说，2排铜管已经是奢侈品了。海信竟然用了3排铜管，可以说是不惜成本。所以海信空调在用料这一块是毋庸置疑的，绝对把配置拉满。大家都知道，冷凝器的盘管多，最大的好处就是夏天制冷的时候散热效果好。冬天制热的时候，温度低也能有很好的制热效果，因为盘管多，增加了空调的换热面积。所以说这款空调别看是定频的，制冷制热效果应该都很不错。经过一番检查，果然是压缩机的启动电容坏了，因为偶尔1次2次的低压低对空调影响不大，但是长时间成年累月的电压波动对压缩机的启动电容影响特别大，很容易把里边的隔板击穿了。这个电容是个6是违法的，所以咱们直接给它换掉就可以了。现在咱们拿了一个新的启动电容，新电容拿万用表测试一下容量，大家可以看到61违法，完全正常。一会儿咱们就把这个电容给它更换上。启动电容一共就3根线，按照原来的顺序插上就可以了。然后咱们用螺丝把电容固定住。装好以后通电试机，空调压缩机正常启动，完全没有问题。就这种定频空调，说白了，只要电压没问题，用个20年一点问题没有。压缩机运转以后，吸管立马就接水住了，这种效果特别好。空调虽然修好了，为了以后能用得住，还是建议用户买个尾压器装在空调上，这样就不会因为低压波动把空调烧坏了。因为烧坏电容是小事，如果把压缩机烧坏了，那样就得不偿失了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